要跟各位介绍的是 animal development 的，也就是讲从刚才的这个胚胎发育的角度来看，那现在我们要讲的是从胎儿的角度来看，从一个受精卵开始呢，如何变成各位现在一个完整的个体，那这期间的变化过程是如何？那这一章的 key concept 呢，就是很简单，就是呢，从这个 zygote 呢到 fully mature 的 organism 之间呢，有很多所谓的 signal 的 event， 所以我们待会呢会花一些时间讲我们目前所知道的在发育生物学里面一些重要的 event， 重要的一些讯息的事件，使得这个发育过程能够从一个 zygote 变成是一个完整的 mature 的 organism。这张图我们刚刚在前一节课呢也看过说，大约呢在第4周到第8周的时候呢，这个 fetus 呢已经有非常完整的一个器官的一些结构出来，包括它的脑的部分，包括它的心脏的部分，包括它的这个 spinal cord 的部分，都已经很明显可见。所以我们都知道说呢，在胚胎发育过程之中呢，的确呢是在前面的这个第一个 trimester 的时候呢，就有很明显的这个器官发育的过程。但是呢，我们待会要回头讲说，从一个细胞开始，一直到刚才这个器官发育的这个 stage 中间所发生的事情。那讲发育生物学或讲 embryology， 就是所谓的胚胎生物学呢，大家讲说最早的时候呢，一般人的观念是什么？在16世纪以前呢，一般人其实是有一个非常错误的观念，就是认为说呢，这个 sperm 跟 egg 呢，其实里面呢住着一个小人，就像这个图上所画的，就是呢，这个是称为 preformation， 也就是说，在一个这个 egg 跟 sperm 里面呢，其实呢是有所谓的这个叫做 homunculus， 就是所谓的这个小人，就是缩小的人在里面。然后呢，这个 preformation 出来的这个 egg 呢，它发育成熟过程呢，就会从这个 egg 里面越来越大，越来越大，然后变成是一个成体。那这当然是错误的。那目前我们都知道说呢，这个胚胎发育呢，其实呢是需要经过了从一个细胞的时期呢，经过了很多的分化的过程呢，最后才会长出一个完整的，变成一个完整的个体。这期间呢，有3个非常重要的发育生物学非常重要的 stage， 分别称为 cleavage、gastrulation 跟 organogenesis。organogenesis 我们刚刚讲过是器官的发育。第一个 cleavage 我们刚刚也提过，它就是所谓的这个细胞进行大量的 division， 所谓的 mitosis， 进行有丝分裂，产生多个细胞，进行所谓最后会形成一个叫做 blastocyst 或者是 blastula 的 stage， 称为囊胚期。然后之后呢，会变成3个胚层的时期，称为 gastrulation， 就是原肠胚期，最后变成 3 layer 的 gastrula 的原肠胚。然后之后呢，会进行 organogenesis， 变成所谓的脑啊，或者是心脏啊，各种不同的器官。从这3个胚层呢，会产生各式各样的器官。所以我们待会呢，这一节课呢，就是要带领在前半段呢，就是要带领大家从各种不同的模式生物里面看到是如何从 cleavage 变成 gastrulation， 然后最后进行 organogenesis。我们先来看这个 fertilization 的过程。fertilization 呢，在最早的研究呢，其实是用这个 echinoderm， 就是棘皮动物们里面的 sea urchin 来做研究。sea urchin 呢叫海胆，大家都知道。海胆呢，它是属于这个后口动物，各位在无脊椎动物的那一章有学过，它跟脊索动物一样呢，都是属于这个后口动物。而 sea urchin 呢，它的这个卵跟精子的结合呢，是非常容易研究的，因为它在海水中，它是属于刚才前面讲过的 external 的 fertilization， 就是这个体外受精。所以我们只要将这个 sea urchin 的 egg 跟 sperm 呢放在一起呢，它就会进行所谓的 fertilization 的动作。那这个呢，很适合我们在显微镜下观察，所以这是最早我们对于精子跟卵结合的过程当中的这个所谓的受精过程的研究呢，最早的研究都是从这个 sea urchin 来的。所以我们待会呢会看到很多的例子呢，都是用 sea urchin 为例来介绍这个过程。那在这里面呢，我们要介绍2个 reaction， 一个是比较快速的，一个是比较慢的。第一个 reaction 呢叫做 acrosomal reaction， 第二个 reaction 叫做 cortical reaction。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过程，这个部分呢，我们稍微仔细讲，后面我们就会讲快一点。因为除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之外呢，有很多地方是非常相似的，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只先用这个 sea urchin 的例子跟各位呢做一个比较仔细的介绍。各位都知道说呢，在精子的这个前端呢，它是有一个所谓 head 的部分，大部分的 nucleus 啊都在这个前面。
但是呢，除了这个 nucleus 部分之外呢，前端有一个类似液泡或是囊泡的结构，里面呢有所谓的这个一些 digestive enzyme。这个液泡或囊泡的结构我们称为 acrosome。所以这个 acrosome 呢，当它接触到这个卵的这个所谓 egg 的外层之后呢，它会分泌一些 enzyme， 这些 enzyme 呢会 digest out 这些保护的这个卵的这个外层，然后之后呢进行了所谓的这个 exosomal 的 process， 也就是说在这里面的这个 actin 是 microfilament， 这些 cytoskeleton 呢会 elongation 或者是产生 polymerization 往前走，之后呢，它会让这个所释放出来的这些物质呢，跟这个上面的这些 receptor 呢，这个 egg membrane 上面的这些 spine binding 的 receptor 呢结合。这个 recognition 是很重要的，因为在海洋当中呢，有各种不同生物的精子，并不是所有的精子呢都可以跟这个卵结合，必须要同一个 species 的精子才能结合。如何维持 species 的 specificity 呢？就是透过了这个所谓的 sperm 上面的这些ligand 跟这个 egg 上面的这些 receptor 结合，这个 receptor 跟这个 ligand 的结合可以确保是同一个 species 呢才会产生这个受精的作用。那这个结合之后呢，会产生下一个动作，下一个动作就是所谓的 cortical reaction。这个 cortical reaction 呢，就会让这个原本的 receptor 切除之后呢，在原本这个egg 下方，就是所谓的这个表皮层下方的这些液泡里面呢，有一些所谓的我们称为 cortical granule 的这个液泡，这里面呢也有一些这个 digestive enzyme， 这些 enzyme 呢在切除之后呢会释放出来。释放出来之后呢，就会让这个原本 egg 的这个 membrane 跟外面的这个保护层呢形成一个间隔，所谓一个 gap。这个 gap 呢就会形成一个所谓的 fertilized envelope。一旦形成 fertilized envelope， 那其他的精子就没有办法再进来。所以这样的一个后期的这个反应称为 cortical reaction 呢，可以防止 polyspermy。polyspermy 就是说一个卵被多个精子给受精，那我们当然是希望说一个卵只跟一个精子受精，因为如果一个卵跟多个精子受精，那它就不会是变成是双倍体，而会变成多倍体。多倍体呢，在遗传或者是发育上面呢，会有产生很多的 defect。所以呢，尤其是一个体外受精的这个过程来讲呢，你首先要确保的是这个同一个 species 的精子跟卵才可以结合。然后第一个精子进来之后呢，你要想办法让第二个精子不会进来，所以产生这个 block 第二个精子进去的过程。那这个过程是透过这个 cortical reaction 来产生。所以我们刚才讲过的这个 acrosomal reaction 呢，是第一期的反应，是非常快速的反应。那第二期的反应呢，则是属于这个 cortical 的 reaction， 是形成所谓的 fertilization 的 envelope。这个 fertilization 的 envelope 呢，可以让其他的精子呢是不会有机会呢再进到这个卵里面。所以透过这个过程呢，可以防止多个精子呢受精在一个卵上面。好，那我们刚刚讲的所谓的这个 cortical reaction 呢，其实也是说呢，这样的过程呢，其实呢会造成一个叫做 phase block to polyspermy。我刚刚讲 polyspermy 呢，就是指说一个卵呢不能够被多个精子给受精的过程叫做polyspermy。那这个 block polyspermy 呢，第一个反应呢就是透过刚才所谓的这个acrosomal reaction， 也就是说，在 acrosomal reaction 的时候呢，这时候呢，这个 membrane 会产生 depolarization 的动作。我们在下个礼拜讲神经系统的时候会来讲这个细胞膜的 depolarization。不过，我想各位以前也都学过，这个 membrane 本身呢是有所谓的膜电位，在gamete 跟这个就是精子跟卵结合的那一个瞬间呢，在那个很短的几秒钟之内呢，会让这个 membrane 产生 egg 的 membrane 呢产生去极化。一旦去极化之后呢，其他的精子呢就不容易进到这个细胞这个卵细胞里面，所以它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在2到3秒之内呢，就不会让这些其他的精子，就第二个或第三个精子进到这个卵里面。所以这个是一个 phase block， 因为它是时间上来讲是在几秒钟之内发生的事情。但是除了这个之外呢，因为这 depolarization 呢很快就结束了，所以如何让之后的时间也不会有其他精子进到这个卵里面呢，就会有一个后面的叫做 slow block to the polyspermy。那它的作用呢是透过了另外一种机制，是透过细胞里面的这个 calcium 浓度的大量增加。也就是说呢，在reaction 就是尤其是在 cortical reaction 之后呢，它会去刺激这个让这个 calcium 的浓度增加。那这个 calcium 浓度增加呢，会去
我讲错了，应该是讲说这个 reaction 呢，就是前面的这个 reaction 呢，它会 calcium 浓度增加的结果呢，会去刺激刚才所讲的这个，在这个 egg 的表层里面的这个 cortical granule 呢，去释放这些所谓的 content， 然后让它形成一个 envelope， 所以它不会让这个内层跟外层有所隔开。这样子的话呢，可以让它产生一个slow block to polyspermy， 因为这个过程呢需要有 calcium 的增加，所以是 relatively 是相当缓慢的过程，就是不是在1-2秒钟之内发生，是在几秒钟到几分钟之内呢，这段时间里面呢会有这个 cortical granule 的这个释放，于是产生的这个 fertilization 的 envelope， 所以其他的精子没有办法进来，所以这种过程呢，我们就称为它是叫做 slow block of polyspermy。所以在 sea urchin 里面呢，有这个快速的，也有慢速的这个反应，这些反应呢都是为了防止多个精子进到卵细胞里面来。那这个呢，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真正的实验，就是后来呢，借由一些 calcium indicator， 就是借由一些可以让这个 calcium 的浓度呢比较容易侦测的方式，我们可以看出来说，当你把这个 sea urchin 呢跟这个 sperm 呢的 egg 跟 sperm 放在一起的时候呢，你会发现说，它从它进来这个地方呢，会看到有一个 calcium 的 wave， 就是说 calcium 的浓度呢会随着这个进去的点呢慢慢往下扩张。于是呢，在整个扩张完之后呢，最后呢，这个细胞这个卵的这个膜呢跟外膜之间呢就会形成一个 envelope。所以呢，它这个卵细胞本身呢的外膜呢跟内膜之间就会分开，就可以防止这个第二个精子或其他精子呢进到这个卵里面。所以这种方式呢是透过所谓的 slow reaction， 也是透过 calcium 的方式呢形成所谓的 fertilization 的这个 envelope。那在人类里面呢，或是一般哺乳类动物呢，其实我们并没有所谓的 fast block of polyspermy， 也就是表示说，当我们的这个精子进到卵里面呢，不会产生 depolarization 的动作，这个只有在 sea urchin 里面才有。但是在mammalian system 里面呢，我们也有所谓的这个 cortical 的 reaction， 也就是说呢，在我们的这个细胞，在卵细胞的膜下面呢，里面呢也有这些所谓的 cortical 的 granule， 所以当这个精子进来的时候呢，也会产生这种 cortical reaction。那 cortical reaction 的结果呢，也是会产生一个所谓的 fertilization 的 envelope。一旦形成的 fertilization envelope， 别的精子也没有办法进来。所以在人类的生殖系统里面呢，或者是哺乳动物生殖系统里面，我们也有所谓的这种所谓的这个 slow block of polyspermy， 才会让这个多余，才不会让多于一个以上的精子会进到这个卵细胞里面来。所以我们这个方式呢，其实跟 sea urchin 很相似，只是 sea urchin 呢有所谓的 fast block of polyspermy， 那我们一般的这个哺乳动物是只有 slow block of polyspermy。好，那刚才讲的是这个 fertilization， 也就是精子跟卵的结合。那这个结合之后呢，就要开始进行发育过程的3个步骤的第一个步骤就是 cleavage， 就是所谓的分裂期。这个分裂期呢，很大的特征就是细胞本身呢，细胞它并没有进行这个生殖，就是 G1、G2 这个期，它是不断的在进行 DNA 复制，就是进行 S phase。那这个表示说呢，它是不断的再去进行有丝分裂，但是呢，它的细胞质没有分裂，所以它是细胞核分裂，但是质不分裂，所以会造成这个整个受精卵的体积并没有改变，但是呢，里面的细胞的数量可以明显的增加。这个时期呢，就是进行所谓 cleavage， 可以大量的增加细胞的数量，变成许许多多的这些比较小的这些 smaller cell。那这个时期我们就称为它形成一个叫做 blastomere 的这个 stage。然后最后呢，会形成一个空腔，这个空腔我们称为 blaster cell 的这个胚胎的这个囊胚的这个腔。这个是大家比较熟悉的这个细胞进行分裂时候的一个过程。那这个用 echinoderm 就是刚才讲的海胆的这个胚胎或者是受精卵的过程来解释的话呢，可以发现说，在 fertilized egg 呢，它会形成一个可以很明显的还可以看到这个 fertilized envelope 在外围的部分，然后进行的2次的有丝分裂呢，就变成4个 cell 的 stage， 然后再进行的更进一步的有丝分裂，就会变成很多的不同的这些过程。在对不起，不是海星，是海胆里面呢，它的这个分裂过程呢，从受精卵呢到第一次有丝分裂，只要90分钟就会完成。但是在人类呢，要经过12到36小时，所以不同的动物呢，它从受精卵到第一次的有丝分裂，其实时间是不相同的。
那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的是说，从 fertilized egg 呢变成4个 cell stage， 变成 early 的 blastula， 最后会变成 late blastula， 中间会形成这个空腔。这个空腔呢，跟待会我们要讲的这个 gastrulation， 就是原肠胚的这个形成3个胚层呢是有密切的关系。所以这个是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海胆的这个卵的这个发育过程呢，包含了在前面的这个 cleavage stage 呢，是从一个很大的细胞呢变成多个小细胞，但是呢它的细胞的大小呢基本上没有太大的改变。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体轴的这个设定。我们都知道说，在发育生物学里面呢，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要知道说，一个个体呢，像我们是属于两侧对称的动物呢，我们有所谓的3个主要的 body axis， 就所谓的体轴。这个是以 amphibian， 就是以这个两栖类的生物为例呢，我们知道说，我们一般的两侧对称的动物呢，有所谓的 anterior posterior， 就是你头到这个脚的这个方向。左右的方向跟这个背部跟腹部的方向，就是 dorsal ventral 这三个重要的体轴。不同的动物呢，因为它的这个 egg yolk 的大小不同呢，会产生的一些不同的一些这个分布，细胞质的分布。在这个 amphibian， 尤其是 frog 里面呢，我们可以知道说，它因为有一个yolk 在分布的这个位置不同，所以会形成所谓的植物极跟动物极。那一般在植物极跟动物极里面呢，可以看出来说，在下面这边因为有 yolk， 所以看起来是颜色比较偏黄；上面呢，因为有一些 melanin， 所以看起来比较偏灰色的部分。精子进来的过程呢，会影响到它的这个体轴。通常呢，在这个青蛙或者是这个养生类里面呢，它的 animal pole 跟 vegetable pole 呢，基本上就决定了这个anterior 跟 posterior 的这个对不起，就基本上决定了这个 dorsal 跟 ventral 的这个轴。然后在经过了这个 sperm 的进去之后呢，在它的对侧，在它的这个另外一侧呢，会有一个区域呢，我们称为 Great Crescent 的这个区域。这个 Great Crescent 这个区域呢，我们待会会看到，它是在决定了细胞质的这个分布上面蛮重要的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呢，也是最后呢第一次的这个 first cleavage， 就是第一次的有丝分裂呢决定的点。第一次的有丝分裂呢，会通过这个 Great Crescent 啊一分为二。所以呢，在这个 stage 呢，这个过程呢，它的2个不同的细胞呢，如果你把这2个细胞呢分开来的话呢，每一个细胞都可以单独发展成为个别的个体。这个我们在第3节的时候呢，会透过实验跟大家讲。那这边只是要跟大家讲说，这个体轴的建立呢，有一些生物呢是在很早的时候呢，借由卵的分布跟一些特殊位置的出现，还有精子进去的位置呢，就已经决定了3个主要的体轴。但是并不是所有的生物都是这样子，像人类呢，我们基本上呢是没有所谓的这些体轴的确定，在我们的这个发育过程之中，要到后期呢才会有所谓的体轴的确定。但是像 sea urchin 啊、海胆这些生物呢，它在一开始的时候呢，可以借由细胞里面的细胞质的分布不均匀呢，在进行第一次分裂的时候呢，就可以决定哪一个细胞呢，哪一群的细胞最后会发展成什么样的这个器官或者是组织呢，就在第一次分裂的时候就决定。所以不同的生物呢，它有不同的机制来决定它的这些体轴，有些是比较 early determine， 有些是 lately determine 的这个过程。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讲说这个青蛙的这个是大家非常熟悉，在高中就看过，它的这个分裂呢是一个不对称的分裂，在第一次的时候呢是对称，第2次的时候也是对称，但是第3次的时候呢，就是在这个 equator 在它的horizontal 的 plane 进行分裂的时候呢，因为下面有 yolk， 所以呢它分在上面的部分呢是比较小，下面的样是比较多。那最后进行一连串的分裂的结果呢，就会形成一个所谓的 blastula， 就是囊胚期，上面有一个空腔，我们刚刚讲过叫做 blastocele 的这个空腔的结构。好，那在这里呢要介绍2个专有名词，一个叫做 holoblastic 的 cleavage， 一个叫 meroplastic。holoblastic 意思呢就是指说它在分裂的时候呢是完全分裂，也就是说呢，不管它有没有很多的这个 yolk 或者是 egg 的这个 yolk 的部分呢，它基本上在分裂的时候呢，它会穿过这个 yolk， 然后形成的是一个完整的分裂。像刚才前面看到这个过程呢，是虽然它分裂的时候呢是在第3次分裂是不对称，但是在第1次跟第2次的时候，基本上是完整的会将这个细胞分为2部分，包括 yolk 的部分。这种情形呢，我们称为 holoblastic cleavage， 人类也是如此。但是呢，像我们待会要介绍的 chick，
像鸡的这个生殖方这个发育方式呢就不是如此，因为呢它有这个很大的 yolk reach 的这个 egg 呢，那它在进行 cleavage 的时候呢是没有办法将整个 yolk 这么大一个 yolk 呢进行这个 separation 或是这个 division， 所以这时候呢它是进行所谓的不完全分裂的现象，我们称为 mero-plastic cleavage。好，那我们接下来讲完这个 cleavage 之后呢，就要进入第二个阶段。第二个阶段呢叫做 gastrulation， 也就是所谓的原长胚期发育成原长胚。那原长胚大家在以前高中都学过，我们所谓的这个 embryo 呢有3个 germ layer， 就是所谓的胚层，分别是称为 ectoderm、endoderm 跟 mesoderm， 就是所谓的外胚层、内胚层跟中胚层。那这些胚层呢，最后会决定了各个不同的组织跟器官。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很快的看一下，因为这个部分呢，其实是很多很经典的研究告诉我们说在，不管是海胆也好，或是在青蛙也好，或者是在这个 chick 也好，或甚至人类也好，我们的 embryo 呢，它是怎么样进行所谓的 gastrulation。在这里呢，每一种生物呢，它的3个胚层的形成是不太一样的，但是呢，重点在哪里呢？重点在于细胞呢要进行大量的移动跟形状的改变，这个是跟我们在第2节待会要讲到的这一章的第2节的一些 mechanism 是有密切关系。所以我们在这边呢，不管我现在要讲的是 sea urchin 还是待会要讲 frog， 各位要记得的是这3个不同的颜色。现在要把这个蓝色的部分呢标示为这个外胚层，红色部分标示为内胚层，黄色部分对不起，红色部分变成是中胚层黄色部分是内胚层。那这时候你可以看出来说，在发育进行到囊胚的末期之后呢，开始进行原长胚的发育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呢，细胞会开始产生 invagination， 就是往内移的现象。细胞呢，这个只有动物细胞才会进行这样，因为我们都知道说植物细胞有细胞壁，它是没办法进行细胞的改变形状或者是移动。动物细胞呢，它比较 flexible， 所以它可以进行所谓 migration， 所以它会往内部移动。那往内部移动的过程呢，就会把这些原本呢是在外面的部分呢带到里面来。那带到里面之后呢，原本的这些黄色部分的中胚层呢，或者是内胚层黄色部分的内胚层呢，就会往内移动。那红色部分的中胚层呢，也会顺势的往内部移动。最后呢，会形成一个所谓的这个消化管或消化道。那这个消化管、消化道呢，最后会在另外一端开口。那我们都知道说，不管是 sea urchin 也好，或者是脊索动物也好，我们是后口动物。所以之所以我们是后口动物呢，就是因为呢，我们的这个消化道的开口呢是有2个，而且呢，后面开口的地方呢才是我们的 mouth。原本凹陷地方呢是最后会形成 anus， 就是这个肛门的这个地方。所以这样子的方式呢，就是我们 sea urchin 跟人类共通的地方，就是我们这些后口生物呢，在原长胚的时期呢，我们形成的这些所谓的消化管呢，会形成一个管道。那这个管道呢，最后的开口呢，第2个开口呢，才是形成我们的 mouth 的地方。这个呢是指在 sea urchin 的 embryo 里面的 gastrulation 的过程。那我刚刚也讲说，在这里面最重要的关键呢，在于细胞的移动 cell migration 跟 cell shape 的改变，使得它呢可以在胚胎发育的这一个时期呢，形成所谓的3个胚层，然后最后形成了所谓的一个原始的这个消化管道的这个结构。好，如果我们都了解了这个 sea urchin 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就不用特别讲这个其他的这些生物，我们就把相似的地方呢就一并的带过，只有相异的地方呢才会特别的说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看课本上告诉我们的是这个frog 的这个 embryo， 也就是刚才讲的是 sea urchin， 现在看 frog 呢，它的方式呢跟刚才不太一样，刚才是直接一个凹陷，那这个呢是因为把它切成一半球来看，其实呢它是从这个2边呢会往中间凹陷，也是一样的，有一部分的外面这个蓝色的部分的外胚层往下移动，里面黄色部分的这个内胚层呢往上移动，往内移动，所以在一来一回之间呢，就会形成一个，最后形成一个消化管。那最后呢，当然也会往另外一个地方开口，跟刚才这个 sea urchin 一样，形成所谓的 mouth 的部分。但是呢，不管是刚才的 sea urchin 或现在的 frog 呢，基本上都是借由我刚刚讲 cell migration 呢，产生了这些3个胚层的形成，以及呢这个原始的这个消化管。
那我们刚刚讲说 chick 呢，因为它是所谓的 melloblastic， 就是它并不是完全分裂，它是不完全分裂。那它不完全分裂呢，因为它最主要就是 yolk 部分。各位吃的这个鸡蛋呢，这个鸡蛋本身的这个蛋黄的部分呢，就是 yolk 部分。如果各位呢，这曾经这个打开过蛋的话，就知道说上面有一个小小白白的那部分，就那个小小的白白的部分呢，才是真正的这个所谓的chick 的 embryo。其实大部分的地方呢都是这个蛋卵黄的部分。那在它这个分裂的过程当中呢，因为它没有完全分裂，所以最后呢，它会形成的这个原长胚的时期呢也不一样，因为它最后呢，它会形成的是一个中间凹陷的部分，我们称为 primitive 的 streak。这个 primitive streak 呢，最后呢会让我们刚刚讲过，不管是外胚层蓝色的部分，或是内胚层这个黄色的部分以及中胚层的部分呢，往中间移动，然后移动到过程之中呢，在往中间移动过程，移动到一半的时候呢，就往旁边移动的呢，这个最后会变成红色的中胚层。如果再往下移动呢，才会往两边移动，这种黄色的部分呢，最后会变成内胚层。所以这个呢是chick 呢，它在 gastrulation 的过程之中呢，跟刚才前面讲到的这些frog 跟sea urchin 这种 holoblastic 的 division cleavage 的情形不一样的这个状态。好，那我们刚才前面讲完的是这三种不同的生物的它的这种gastrulation 的形成过程，就三个胚层。那接下来我们要讲更重要的，就是所谓的 organogenesis。那在 organogenesis 里面呢，有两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两个重要的部分要讲。第一个部分呢是讲这个神经的系统的形成，也就是说，在一开始的时候呢，我们刚刚都知道说，蓝色的部分呢是属于这个外胚层的部分。这个外胚层呢，各位看右在这个中间这个 color 的图，可以发现说呢，它在这里呢会特别画成绿色的部分，这是将来要形成 neural cell 的部分，这个称为 neural plate。换句话说，原本的外胚层呢是像是一个这个纸状的一个 sheet 这个结构，但是呢它会形成一个凹陷，就是所谓 invagination。这个凹陷的结果呢，最后呢它会形成了一个管状的结构。当它形成管状结构之后呢，这边呢上面这边呢会变成叫做 neural crest cell， 这些最后会变成是周围神经系统。那绿色的部分呢形成管状的称为 neural tube， 这最后会发展成中枢神经系统。这个我们在下一个礼拜讲 neural system 的时候呢还会再看到。但是这个呢是指这个神经系统，也就是脑跟脊髓的这个发展的过程呢，是透过原本的外胚层凹陷形成神经管，神经管最后呢会形成中枢神经系统，然后旁边的部分会形成周围神经系统。这个是第一个在早期的 organogenesis 要注意的。第二个部分呢是形成收买，就是说这个体结的部分。各位可以看右边这张图，可以看出来说，除了这个中间的这个上面这个绿色部分的 neural tube 之外呢，在它 immediately 下方的地方呢，会借由一个红色就是中胚层的部分呢，会形成一个叫做 nodal 口的地方。在 nodal 口的两边呢，会形成对称的收买，就是体结。如果这个是从这个纵线面向来看，如果你是从这个纵向来看的话呢，你会看到说，它其实呢这个生物呢是有一节一节的。不管是这个节肢动物也好，或是我们人类也好，其实我们在发育过程之中呢，我们也是分成一个一节一节的。那这一节一节的东西呢，都是由原本的这个中胚层里面的这些 nodal 口跟收买所构成。所以在 organogenesis 里面呢，很重要的一部分呢，就是在发育的初期，我们会形成所谓的 neural tube 或者是 neural crest 的部分，以及呢，在这个 nodal 口下面这个地方，在这个neural tube 下面地方的 nodal 口以及这个收买呢，会形成体结的部分。因为体结呢，最后跟我们在这堂课后面部分要讲到就是这个肢体的这个伸出，比如说手啊、脚啊这些 limb 的这个生长呢是有密切的关系，因为这个决定了你的左右边的这些不同的肢体的这个发育。所以这个是指在 early 的 organogenesis 里面呢很重要的两个关键，一个关键是形成 neural tube， 另外一个形成是收买。OK， 那我们刚刚前面也讲过说，这其实我刚刚都讲过 neural crest cell 呢，最后会发育成各种不同的 embryo， 包括的是周围神经系统，还有一些呢，包括了像是牙齿啊，或者是 skull bone 啊等等呢，也都是由 neural crest cell 呢所发育出来的。在中胚层呢，则会变成是收买，跟这个体结是有关系的。那我们刚刚讲的是用这个 frog 为例，那么我再回到 chicken 的话呢，其实呢
跟刚才的情形是很接近的，也是一样的，它会形成所谓的这个 neural tube， 然后旁边呢也会形成收买。那这个过程呢，跟刚才前面讲过的 frog 是一样的。如果你对照为什么 trick 是常被用来研究作为这个发育生物学呢？是因为它是可以直接观察，比如说我们在做发育生物学的实验的话呢，我们可以将一个受精卵呢，在这个蛋的发育过程，在鸡蛋的发育过程的每一个 stage 呢，做这个解剖来看它的这个 organ 形成，然后透过这样子，我们可以去了解说，到底在发育过程之中呢，什么样的时间点呢会发育出什么样的不同的器官。所以这是为什么 trick 在我们的这一章里面呢，变成是一个很好的 example， 因为我们对它的研究呢是比较容易做到的。这个表呢，其实各位是看一看就好，不用背，因为这东西其实蛮多的。这个其实只是要帮大家整理说，蓝色的这个外胚层呢，最后会发展出哪些身体的组织跟器官；中胚层呢会发展出哪些组织器官；内胚层会发展出哪些组织跟器官。这个大家稍微看一下也好，这个很多也不可能背起来，考试也不会考。可是你至少要知道说，这个3个不同的胚层呢，最后会决定你身体上面呢各个不同的组织跟器官的哪一部分。有些是很 obvious 的，比如说你的皮肤呢，当然是从外胚层来的；你的内脏呢，当然是从内胚层来的。但是有一些并不是那么 obvious， 比如说你的这个骨骼系统呢是从中胚层来的，然后比如说你的这个adrenal 的 medulla 的这个肾上腺的这个髓质呢是从外胚层来的。所以有一些东西并不是那么 obvious， 有一些东西是很 obvious， 这个可以大家稍微参考一下，至少你对于这个3个不同胚层最后会变成你身体的哪一部分有一些了解。好，最后呢，我们要再讲这个第一节的内容蛮多的。结束之前呢，我们还要特别介绍一个很特殊的一个名词，叫做 Anio 呢叫做羊水动物。为什么我们要特别介绍呢？是因为在研究脊椎动物学里面呢，我们通常会把脊椎动物分成羊水动物跟非羊水动物。那哪些动物是羊水动物，哪些是非羊水动物呢？你可以看上面这个文字所写的，这个包括的这个鸟类以及这个爬虫类这些动物，包括哺乳类动物呢，我们在发育的过程，不管是在蛋壳里面，或是在这个子宫里面，我们基本上都是有膜来包围住的。这种 fluid filled sac 呢，不管是在 shell 里面，或是在我刚刚讲子宫里面呢，我们都是有膜来包围。所以因为我们是有膜来包围的这种特殊的发育过程，所以我们把鸟类、哺乳类跟爬虫类归类为羊膜动物。那当然相反的就是这个两栖类跟鱼类呢，就是非羊膜动物。所以这个在脊椎动物的发育上面是非常重要的。如果你去看很多的文献的话，你会发现说，在很多的器官生成的过程或器官的发育过程当中呢，羊膜动物跟非羊膜动物是有很大的差别的。所以我们在这边要特别介绍这个 Anio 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这个呢是一个很特殊的 adaptation。好，那当然接下来就要讲说，这个膜除了羊膜之外呢，还有一些其他的膜，比如说这个是cornea 是绒毛膜啊，或者是 Yosec 啊，或者是tonis 等这些不同的膜。这些不同膜都有它的目的跟功能的。那这边呢只是很快的 list 说，它在不管是哺乳动物也好，或者是爬虫类动物也好呢，这些膜基本上功能都是非常接近的。像这个绒毛膜，它就是包围在整个 fetus 里面最内部的一层膜呢，它主要的目的呢是 for gas exchange。这个其他目的呢有不同的目的，我们在这边就不多讲。那在这一张图里面呢，也只是要跟大家讲说，我们有这4个不同的膜，分别是这个 Anio、cornea 跟这个 Yolk-sac 以及这个Anatois 这4个膜。那这边呢只是要告诉说，这个膜呢是从哪一些胚层来的。那每一个膜呢都是从2个胚层来的。比如说这个羊膜呢，我讲说羊膜呢是在这个最包围这个 fetus 的最内层的一个膜。这个膜呢是由这个红色跟蓝色的这个内胚层跟外胚层跟中胚层的这个膜所形成。那其他膜有不同的内胚层跟中胚层等等不同的膜的形成。那基本上这些我们都称为它叫做 extra embryonic membrane。那这些 extra embryonic membrane 呢，就是构成了为什么我们称为我们这些在爬虫类以上或爬虫类、鸟类跟哺乳类，我们称为这个 Amnio，就是这个原因。好，
那我们刚才前面呢，在前面第46章的时候呢，有稍微提过这个人类的这个胚胎发育。那我们刚才前面所举的例子呢，多半呢都是讲一些其他的这个生物，包括海胆啊，或者是 frog 或者是 chick。那我们在这边真正来看这个 human 的这个 embryonic development， 其实我们知道的非常有限，因为我们人类不能够用自己来做实验，所以呢，我们只能从一些早产儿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实验当中呢，去得到这些 information。不过我们至少知道说，在胚胎着床之前呢，我们成为刚才前面讲过这个叫做 blastocyst 的这个阶段，然后之后着床之后呢，才会慢慢的形成这个所谓的胎盘。但是胎盘呢，其实是从这个外面的这个，我刚才讲说这个外面这一层叫做 trophoblast 所形成，只有里面这些 inner cell mass 呢，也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 ES stem cell， 就所谓的 embryonic stem cell 呢，才是最后会发展成个体。那这些 ES stem cell 呢，当然最后会发展成我们前面所看到的红色的这个中胚层、黄色的内胚层跟蓝色的外胚层。那这个发育过程跟我们前面讲过的其他的这些 chick 的发育呢是很接近的。好，最后呢，我们要讲的是，我们刚刚讲说，在 gastrulation 里面呢，很重要一个概念就是细胞的移动，还有细胞的形状的改变。我们刚才说，比如说我们刚才前面讲说，这个神经管 neural tube 的形成呢，是需要先有一个所谓的外胚层的凹陷，然后呢要结合在一起，最后形成一个管状的结构。这个过程呢，其实是非常 dynamic 的，也就是说，细胞与细胞之间呢，必须要透过这些 cytoskeleton， 比如说 microtubule、microfilament 这些细胞骨架的这些 dynamic， 才能够改变细胞的形状，而且改变细胞形状之后呢，还要产生一些拉力，使得它能够在某些地方呢是要往外拉，某些地方是要往内拉，这样子的话才能形成这一个凹陷的动作。所以这些过程呢，都是借由一些所谓的我们称为 morphogenesis 的过程来改变细胞的形状，使得这个发育的过程呢，能够借由细胞形状的改成，然后进行所谓的刚才前面讲的，不管是原长胚的3个胚层的形成，或者是这个 organ 的这个形成。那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叫做 convergent extension， 也就是说借由这个细胞与细胞之间的这个 convergence 呢，最后会产生 extension 的结果，可以让原本是2排的细胞最后变成是1排的细胞。那这个过程呢，基本上就是细胞形状改变，或者是透过所谓的 morphogenesis 呢 morphogenic 的 movement 呢，让这个细胞的 organization 呢可以变成一个新的缝，让它可以适应新的一个环境，或是新的这个胚胎发育的过程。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过程。当然详细的这个 mechanism 我们在这边在这堂课是不会做很仔细的介绍，但是至少你可以有这样的概念。那在将来学到这个细胞生物学的时候呢，我会回来再 visit 这个主题，告诉各位说到底细胞里面的什么样的讯号让它可以产生这样的一个 convergent extension 的动作。那在这里面呢，包含了细胞与细胞之间的联系，也就是细胞与细胞之间呢要结合在一起，需要有一些所谓的这些辨识的分子，其中有一种分子叫做 calherin。calherin 呢，它是一种 calcium dependent 的这种 cell 之间的 interaction 的分子。这种分子呢，它其实呢被证明呢是跟这个囊胚的这个发育有关。那这个实验呢是一个很经典的实验，这是一个 frog 的 embryo。如果在正常情形之下呢，你会长出来是一个很完整的一个 embryo 的情况，这个囊胚的时期。可是如果你在这个实验过程当中呢，把它的 EP calherin 呢给它 block 掉或是 delete 掉之后呢，这个细胞的发育，这个胚胎的发育就变得非常混乱。所以这告诉我们说 EP calherin 这种细胞与细胞之间辨识的这种 recognize 的分子呢是相当重要。如果在发育过程之中没有这些分子的帮助，让不同的细胞知道谁要跟谁接在一起的话呢，最后这个 embryo 会长得非常的混乱。那相对来说呢，这个知道利用这些 calherin 的话呢，这个胚胎呢可以顺利的发展。这是另外一个实验告诉我们说，除了这个 calherin 之外呢，细胞的 extracellular matrix 就是 ECM 里面呢，其中有一种 adhesive 的 molecule 称为 fibronectin。这个 fibronectin 呢，也是跟我们刚才前面讲的这个 convergent extension 有密切的关系。在实验当中呢，如果你把这个 mix 的这些 matrix block 掉之后呢，它原本形成的这个所谓的这个 tube 这个 streak 的这个构造呢，就会变得跟正常的差很多。所以这告诉我们说，你要进行这种 extension， 就是从刚才说从2排细胞变成1排细胞这种
长的这个结构呢，是需要透过细胞与细胞之间的一些 ECN 的成分，包括 fibronectin 来控制。如果你把 fibronectin 破坏掉的话呢，这个 convergent extension 的动作呢就没办法完成。这是另外一个实验来证明说，细胞与细胞之间的 interaction 是很重要的，在发育过程之中呢，需要这些分子的协助才有办法做到。好，那我们刚刚讲说有2个 principle 呢，是 underlying differentiation， 就是细胞要进行分化，每一个细胞里面的遗传物质都是一样的，可是为什么我们身体上每个器官、每个位置的细胞呢，都会长出不一样的特性呢？就是因为我们有所谓的 differentiation 细胞分化的现象。细胞分化现象呢，可以有2个 principle 跟大家解释。第一个呢，是要进行所谓的这个在进行所谓的 cleavage 的 division 的时候呢，这些 embryonic cell 呢，它借由它的 cytoplasma， 就我刚刚讲细胞质的不均匀性，因为细胞质里面有很多的 messenger RNA， 有很多的 protein。如果它原本在细胞质里面呢，就有不同的 messenger RNA 的分布的话呢，那这个 egg 在进行第一次分裂的时候呢，左边这个细胞跟右边的这个细胞呢，就含有不同的 cytoplasmic 的这些成分。那这时候呢，它就是 heterogeneous。那这时候呢，当然就会决定它的 cell fate， 就是左边的细胞跟右边的细胞将来就会发展成不同的细胞。那这个原因呢，是因为这个 cytoplasm 本身是 heterogeneous。不过我刚刚也讲过说，在人类呢，其实并不是如此。人类呢，它的细胞在第一次、第二次分裂的时候呢，其实是非常 homogeneous 的。所以呢，在我们的人类的细胞的8个细胞、16个细胞 stage 呢，如果你把任意的细胞取出来的话呢，都可以单独发育成一个个体。那这所以说，不同的生物呢，它的 cytoplasma 呢，是不是 homogeneous 或是 heterogeneous 是 depend on 生物的种类而定。第二个呢，是要讲一个很重要的特性，叫做induction。induction 的意思呢，是指说，当一个这个胚胎在发育的时候呢，它可能它的 fate 就是命运的意思。它这个细胞最后要变成什么样的细胞？变成皮肤细胞，变成肝脏细胞，这些命运呢是由谁决定的？可能是透过一些所谓的 induction 的 signal 来决定。这些 induction signal 最后会让这些细胞呢，最后会表现成将来要变成的这个 differentiate 之后的细胞。那这个整个过程呢，我们就称为 induction。我们待会会来看这个 induction 在这个发育过程之中的一些影响。我们刚才讲过说，这个 cell fate 的意思是说，这个细胞它最后要变成什么细胞？其实在每一个不同的 stage， 我们举例来说，在这个frog embryo 在发育过程中，在第64个 cell 的 stage 的时候呢，其中你把某一个细胞做标定，比如说你用染剂把这个64个细胞 stage 的其中一个细胞标定，然后去追踪最后这个细胞会变成什么细胞，你可以发现说，最后这一颗细胞会变化出这些不同的细胞出来，但是基本上是有一定的分布。那另外一颗细胞呢，则会有另外一个细胞的细胞肺。所以在过去的一些经典的研究里面，就告诉我们说，在不同的细胞的这个不同的这个早期的细胞呢，其实就决定了它将来要发育成是皮肤啊，或是骨骼，或是脊髓，或是各种不同的这个组织或器官。所以这个称为 cell fate 透过这个方式呢，可以做所谓的 fate mapping 的这个动作。在 C. elegans 大家都知道 C. elegans 是线虫啊，它是就是只有900多颗细胞，所以每颗细胞都可以做一个很仔细的研究。那后来人发现说呢，其实所有这些线虫的所有的 intestine 就是小肠的这些细胞呢，全部都从4个细胞的 stage 里面的其中一个所 derive 出来，也就是表示说呢，在非常早的时期，在4个细胞的 stage 呢，它就已经决定这些细胞将来全部都会发育成分化成这个小肠细胞或是肠道的细胞。所以这告诉我们说呢，这个细胞的这个 fate 是很早就决定的，至少在 C. elegans 里面是这样子。好，那最后呢，除了我们刚刚讲说，我们刚刚讲说细胞质的分布不均匀，可以借由在分裂的过程决定细胞的肺之外呢，有一些像我们刚刚讲说，哺乳动物啊，尤其是这个animal 就是所谓的羊膜动物呢，其实我们会受到一些 local environment 的 difference 的影响，这些区域环境的不同呢，也会去影响我们最后细胞的这个命运的最后体轴的发育。所以最后剩下大概3分钟到5分钟时间，可能会耽误各位下课几分钟时间。我们就是要介绍说，到底这些所谓的 local environmental difference 怎么决定我们这些所谓的羊膜动物它的体轴跟身体的这个 plan。好，
那我们刚刚前面讲过说，在一开始发育出来的时候呢，大部分的这个动物呢，它的这个 zygote 呢都是 totipotent， 尤其是像人类，我们在第一个细胞、2个细胞、4个细胞 stage 呢，我们是 totipotent， 就是多功能性，我们可以发育成各种不同的细胞。但是之后呢，随着这个 differentiation 的过程呢，我们的这种 potency 呢就变低了。这就是我们刚刚前面讲 stem cell 呢，它有很高的 totipotency， 但是呢，它分化之后变成 progenitor cell 或是更进一步的分化之后呢，这种功能性呢，就是多功性呢就会降低。我们刚才前面有讲过说，这个实验呢，说这个 Great Crescent 呢是扮演一个很重要决定细胞命运的一个角色，这是非常经典的一个实验。这个实验告诉我们说，如果你在第一个分裂的时候呢，不让它的这个 Great Crescent 可以进行分裂的话呢，这时候如果你只让右边这边有 Great Crescent， 左边这个细胞呢没有 Great Crescent 的话呢，这时候呢这个细胞就没办法完整的发育，只有Great Crescent 的这个细胞才能够完整的发育，所以表示说这个 Great Crescent 这个区域呢，有一些非常重要的 induction signal， 这个 signal 呢会决定最后呢这个个体发育成什么样的情形。不过更精彩的是下面这个实验，是这个 Spielman 跟 Mengel 呢在1930年代所做的这个在发育生物学上堪称最经典的这个实验呢，他们做的实验呢是做这个让这个不同的这个有颜色的这个embryo 呢去做这个 Kraft 的实验，他们将这个本来是有 pigmented 的这个部分的这个 frog embryo 呢，去移植到的另外一个 recipient， 它是没有颜色的这个位置。那在经过这个移植之后呢，就是在它的这个 dorsal lip of breast pole 的地方呢，去把这个地方取下来移植之后呢，那经过了发育过程之后呢，它会长出一个镜像对称的这个个体出来。所以呢，就是推测说呢，这个 breast of dorsal lip 呢，应该是一个所谓的 organization of embryo， 也就是说呢，透过了这个区域呢，扮演了一个 induction 的角色，也就是这个区域呢，可能会释放一些分子，这些分子呢，会去影响到整个器官或是体轴的改变。也就是说呢，如果你把它移植到另外一个生物上面，那这个区域呢，也会变成是一个新的个体，所以又长出一个新的个体出来。所以这个实验呢，就告诉我们说，这个 induction 呢，在胚胎发育上面是非常重要的。这是一个很经典的实验，各位一定要回去仔细的看一下这个实验。好，那最后呢，耽误大家2分钟时间或3分钟时间呢，是要跟大家介绍说，我们刚刚讲说，在两侧对称动物里面呢，这个体轴的这个分布是很重要。那我们接下来要用一个这个 limb bar 的这个，就是所谓的这个就身体的这个脚跟手的这个 limb 的这个发育来做。那这个做说明，那这个 limb 的发育呢，有3个重要的轴。第一个轴是 proximal distal， 就是我们的这个手跟这个身体的距离之间的这个轴，有近端跟远端的，也有所谓的 anterior 跟 posterior， 就是你的这个手的这个前端跟后端，还有这个 dorsal ventral， 就是你的手掌跟手背的这3个轴。这3个轴呢，其实都有不同的讯号在控制。那我们现在介绍的有2个区域，一个叫做 AER 的区域，这个 AER 的区域呢是控制这个所谓的posterior 跟这个不是 posterior， 是控制这个就是proximal 跟这个distal 的轴，也就是说靠近这一端所长出来的这个是靠近身体的部分，然后这个肢节的末端呢是 distal 部分，这个 AER 的部分呢就是 control 了这个轴向的这个形成的一个重要的 signal 区域。这个区域呢，它会 release 一些很重要的这个讯息分子，那这些讯息分子呢，会让这个 limb 的这个肢体呢产生出来。那另外一个区域呢，称为 ZPA 的区域呢，它是去控制 posterior 跟 anterior 轴。这个后面有一个实验，非常精彩的实验，这个是它的这个说明，时间关系我就不多讲。这个实验呢是说跟刚才前面这个 Mengel 的实验呢，就是 Spielman 跟 Mengel 的实验是一样，只是它这个实验呢是做在这个 chick 上面。你做实验的时候呢，如果你把这个 donor 的 limb bar 的这边的 ZPA 移植到新的 host limb 的这个 anterior 部分的话呢，因为 ZPA 呢，刚刚忘了跟大家讲 ，ZPA 呢主要是去控制这个 posterior 的方向。对 posterior 的 side 呢是借由这个 ZPA 来控制，所以呢，如果你把这个 ZPA 移植到新的这个 embryo 的这个 anterior side 的话呢，这个地方将来也会发展成所谓的 posterior， 所以你就会看到一个镜像对称的这个手掌的情况出来。
所以这告诉我们说呢，这个 ZPA 呢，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 inductive signal， 它可以 convey 这个 positional 的 information， 所以造成说这个地方呢也会长出一个 posterior 的这个像是一个镜像对称的这个手掌这个形状。所以这告诉我们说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 ZPA 呢是控制这个 anterior 跟 posterior 方向。AER 呢是控制这个 proximal 跟 distal 的方向的这个体轴的改变。OK， 除了这个之外呢，大家之前有学过这个 Hux gene， 那 Hux gene 呢当然也是跟这个所谓的这个 pattern formation 有关系。课本上最后是提供给我们一个例子说，在人类里面呢，这些 homozygous 的 mutation， 如果是 Hux gene 的 mutation 的话，也会造成一些身体的这个比如说手指的这个或脚趾的这个数量的增加，或是没办法这个密合的这个情形呢，都是会造成借由 Hux gene 的这个 mutation 所造成。最后呢，就是我们刚才讲说这一章你需要知道的东西。那今天呢，因为时间的关系没有控制很好，所以耽误大家5分钟下课时间。那我这个46章跟47章就介绍到这边，下个礼拜我们就要进入到那个 neural system 的部分。好，我们先在这边下课。